我这福星咋不爆你一口呢？猩红之月，哎呀，难呐！三国是加强了咋的呀？拿俩卡牌吧。缺了咋那么多玩的呢？好多对子啊！我的妈呀！你是要对死我这是？我把这鲶鱼跟蜘蛛卖了，我又能对一波。我给你们整一把吧，要不我上他三个剑尖儿，御剑仙可以不要哪个英雄？可以不要小驴人哈？可以不要小驴人。悄无声息。我们来探讨一下这蓝刀锋到底应该要什么装备。三无尽上不了，现在只能上一个无尽，无尽饮血剑。好，我们来一个无尽饮血剑。生命不息，战斗不止。我先给你整一把，先给你整一把小无尽。算了，你别上了，我看你锁这哥挺猛的，那亚索前期拿无尽老猛了。哎呀，没了，白夸了，好挡，
再挡一下，好挡，可以。魔抗你不总不能要吧？我想给亚索上那个正义之手的，但是上不去，没有手套了，手套让人抢了，有点烦。算了，还是上卡牌吧。剑姬往旁边一点，亚索往后站一点。嗯。御剑仙带个耀光使，再带个宗师。御剑耀光配宗师，然后莫甘娜整点装备。刀锋整点装备，这咋这么不好赢呢？我操！这人钱好多呀！现在玩福星还来得及，不玩了，换一把，换一个。两个剑姬还不戳死这积木啊？昨天晚上莫甘娜被踢出了耀光啊？啥时候的事啊？真的吗？这是真的吗？是蛇女儿啊，蛇女儿是耀光使吗？蛇女儿确实不应该是耀光使。全套这给个羊刀不起飞了？决斗配耀光也行，其实。
他是啥呀？六法小法呀？永恒之身小法，给的可不咋地呀，这给的可不太行啊！ 嗯，我上滑板鞋也行，其实。一会儿我给滑板鞋再拿个攻速，就会变成飓风加上那个羊刀，也挺好的。 怎么的？你还一打三呢？给我扎死他！再给我来一个那个啥呀？你说，再给我来一个决斗大师啊！我把这滑板鞋上了，你说。 不行，这还没这剑姬厉害，换上去。我感觉亚索这波要一打五了。 哎呀，戳空了！哎，亚索戳空一刀，要不然这寡妇死了，他戳空了，真弟弟呀！没有攻速，我吐了。 正义之拳，薛伟等一会儿，不着急，看看给什么牌啊？现在把亚索卖了不合适，剑姬打职业了。 哎呀，差一下，要不然派克也得死。刺穿他们，拥抱寒冷吧。把这先撇一手。
差两只剑姬。59滴血还行吧，凑合地儿吧。下波来决斗我们就走决斗，没有决斗我们就等，我也不着急，我们就走御剑仙。现在差个刀锋加莫甘娜，这玩意儿可以撇了，别的可以不撇，这个撇了没事，这一轮给他撇了。大剑又是大棒，哎呀，滑板鞋的位置好像有点傻逼呀。莫甘娜一会儿给个鬼叔行，要俩剑姬有毛病，我知道没有用啊，我能不知道没用吗？我不没来得及换吗？我能知道，我能不知道没用吗？谁脑子能转那么快呀，我天哪，我不得看吗？这不得瞅吗？着什么急呢？差不多将成为我的魔导师，刀锋上个帽子是不也行？拉克斯不用升，不要了吧，拉克斯。我刚好有个剑姬，然后呢，我们要一手铲子。哎呦我操！谢飞，
刚好一个剑筋加个铲子。那我就可以递了呀，这。给我来提点质量行不行？随便来一个，随便给一个，哎，随便给一个，我这都能用。你管这是给个腰子，给个蓝刀锋，这都可以呀。两隐者，哎呀，傻逼了！算了，主要我们不是为了羁绊吗？阿卡丽跟那个腰子也不是很重要。一会儿给下一个。全部给我罚站！给个刀锋，应该是不能给，我估计。漂亮。我已经没有可上的了，我们已经成型了。成型，帽子先不给，一会儿给鬼叔，给莫干辣鬼叔，要不然这虚区后排虚区不太够，给我炸！刀锋一下一个，给我炸！确实哈 ，EJ 拿着也行。刚才应该拿 EJ 的，不过无所谓了吧，这么地儿吧。希望给个大腰带，然后呢，我想想啊，再给个攻速，啊，给个腰带，给个攻速，剩下的呢随便给吧，什么都可以。先给腰带。再给攻速，又给铲子，哎呦我操！那无尽能装两把吗？装不了，我估计能装早就装了他们。饮血剑，饮血剑，这幽梦，幽梦。电刀，法爆，灵魂莲花夜游没用，转个决斗，转个决斗满羁绊，好吧。刺客刀妹儿，那就上营口，那就上营口上卡特。嗯，刺客刀妹儿，行吧。
这莫干辣就拉倒吧。既然咱都刺客刀妹了，那咱就这样式得了。完了，上来被吹了，太惨了。哎，上个宗师也行。一会儿如果腰子要是不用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永恩，有永恩把永恩上上腰，然后换个阿卡丽刺客，省着这卡特没什么用。来陪我玩玩，换个位置吧，分女吹一手好吧。哎，蓝刀锋女刀锋，蓝刀锋女刀锋。这把给我整了仨铲子，给我扎死他。不是，这艾瑟怎么这么幼啊，这艾瑟啊。好幼的艾瑟呀。这也没什么拿的，永恩拿了我也上不了，不拿了。我拿一个，这离子火花，我给他们捡捡魔抗。给你吧，尿过来！这不没满羁绊了吗？本来我们满羁绊的，嗨呀，羁绊没了。刀锋，快把嘎里奥给我扎死！漂亮，给我扎，给我扎，扎，扎，漂亮！这套阵容其实也挺猛的。下一轮给九块，我们先递他一手，正好上个腰子，不错。现在应该刀锋是升不上去了，我们可以升女刀锋，可以升个刀妹儿。嗯，卡特不拿，没看见呀、啊？搁哪呢？卡特，一开始有卡特没看见呀、啊？哎呦我操，他小胖子给我吃了，给我刀锋。哇，他的小胖子一口把我刀锋给我吞了。可恶，可恶的小胖子。
知道坠落的感觉。刚飞下来给我吞掉了，跳人家嘴里去了。给个逆扣吧，行不行？地吧，升不上去了，我估计。这如果换了少个天神，不合适，完了。这咋这么多拉克斯呢？有没有莫甘娜？这玩意儿给谁呀？不对，我给这卡顿。我操，他刀锋也跳起来了，不过没用，我这刀妹无敌。他刀锋跳起来，我刀锋跳起来，俺俩直接啪嚓一个盾盾死了。哦，我的刀妹儿，来吧，我的刀妹儿。卡特来了，你们信不信？我敢保100%的保证，我这波地肯定出卡特，但我不地，我地了也买不起，这就叫细节，知道吧？我不地。这刀锋这缴械太猛了，这刀锋的缴械。五弟等会儿递不到了，这怎么能存在是等会儿递不到的情况呢？没有卡特，我2块钱你让我递，然后你跟我说快点递，等会儿递不到了，我就递到了我也买不起，我还不如留着这2块钱，我下轮我再说呢，这就叫细节，一看你就不够细，我不能再跟你说话了，这帮人都是丝血，我这。给我扎！哎呦我操他妈2000多一下！我不能再跟你说了，我这把得吃鸡。我得先干死两个，还剩两个人啊！刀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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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刀锋。不知道拿什么的，拿下卡特，
来吧，扎他后排，先腰着先顶一手。啊，他有灵风，我操，我没注意。哎哎，小胖子，完了。这不完了吗？这不给我收了吗？这俩没有虚区呀、啊，还好啊，是个镜像啊。这家有个灵风，我想一想啊、哦，灵风倒数第二格，他上把没遇着我，我估计。我就这样吧，就放在中间，他俩爱跳哪跳哪，我也不知道到底能碰谁，看运气吧。这，哎呦我操，这刀锋无敌了，刀锋简直无敌了，刀锋给我干这个劲，他三星的劲，虽然他三星的劲，但是我一手三星刀锋就是专治这劲，哼，就专治这劲，专治皮呀、啊，死。还剩一个小子，剩你的小子是吧？是你小子，快给两块钱，完了少吃两块，靠，真难呐，真难呐。我们刺客稍微往前站一排啊、哦、嗯，我让他吹我中间的沙，我们所有人往前站一排，完了，这卡特，我本来想把卡特放后边的。狙击！狙击！三星小法将我拿下。这把没玩好，你知道吧？我本来想把卡特放到最后一排，但我手速没够用，我卡特没放回去，你知道吧？有点玩吃了，稍微。